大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勇气握在我手掌，也微笑得漂亮，准备要出发，感觉要被太阳灼伤，没关系，忍一下就忘，从未到过的地方，充满幻想，我不怕，你就在身旁。谁的生活不是一地鸡毛？不是这些琐碎微不足道的事情占据了我们生活中的一切，我们可能没有办法经常活着非常的清醒，也没有办法活着好像志向非常的远高，我们好像只能够处理好眼前这1亩3分地的小小的这些事情，小小的碎片。有时候我们没有办法从中感受到自己的成长，也没有办法感受到生活因为这样有任何的改善，但是至少我们抚平了周围每一天日常生活里面每一个人事物的心。没关系，忍一下就忘，从未到过的地方，充满幻想，我不怕，你就在身旁，不管路线多么复杂，有你陪伴就更渴望，通往自由前方，一点点紧张，一点点曙光，用对着去翻越每道高高围墙。未来是什么形状？我捏出了模样，闪亮的梦想。勇气握在我手掌，也微笑得漂亮，准备好出发。别浪费青春的想象，我看到梦无限的大，汗和泪水累积成成长。没人能把梦想击垮，要努力将幸福点亮，终有一天我能到达。未来是什么形状？我捏出了模样，闪亮的梦想。勇气握在我手掌，也微笑得漂亮，准备好出发。未来是什么形状？我捏出了模样，闪亮的梦想。勇气握在我手掌，也微笑得漂亮，准备好出发。勇气握在我手掌，也微笑得漂亮，准备好出发。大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生活中的一地鸡毛，有时候呢，我们很不想让别人知道我们有这些烦心事，对不对？但是家家有本难念的经，有时候一个人的背后日常正在进行什么，我们可能没有办法全貌的去理解，我们好像只能够从这个人的人生当中的几个重点去感受一下他整体的图像是什么。但是其实每个人背后真的有一串粽子，甚至5串、6串、100串粽子的这些故事，其实每一天都在占据着我们的注意力，让我们必须要去摆平这些很多人的心思，对不对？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好像这些鸡毛蒜皮的这些事情呢，没有办法让我们很舒心。有时候你觉得快乐，为什么在旅行中快乐？因为旅行呢，就是让你脱离了原来的生活中的人事物，对不对？你到了一个新环境，有时候不是那个环境有多吸引你，而是那个环境跟你是没有任何连接的，然后没有任何的这种交集。反正你在那个地方呢，就是放松的，是自由的，是开心的。喜欢旅行不是一件坏事情，让我们稍微脱离一下，远离一下我们的生活。所以我一直觉得狡兔呢要有3窟，对不对？一窟呢就是你本来的生活，第2窟呢就是你可能是工作事业当中呢别人看得见的你，第3窟呢就是这个工作事业跟你的生活呢都不知道你在干什么的你，那个你呢就是一个你很想要打造的自己。这个狡兔有3窟呢，最好的方式就是呢也有3个住的地方。我有一个朋友呢，我觉得挺好的，就是呢平常他跟父母亲住，对不对？
但是呢，父母亲就知道他工作很忙啊，经常出差啊。但是呢，他所谓的这个7天当中呢，有3天的出差是去到另外一个他住的地方，但是他的爸爸妈妈都觉得他在出差。OK， 然后呢，他就是这边住3天，好，那边住3天。3天还有1天呢，他有第3窟，就是他经常要去忙很多这个他的事业工作的另外一窟。听众朋友，其实当他再回到他这个父母家中的这一窟的时候呢，他其实就会很快乐，因为他知道3天后他又要去别的地方了。然后呢，这种转换反而让他有了平衡的能力，让他在这里面呢找到自己的真正的平衡之道，对不对？所以听众朋友，其实有时候我们在生活里面绞尽脑汁要解决所有的大小事，你有时候会变得活着活着就活得像李长博了，对不对？就是大大小小的事情呢全部要来找你，因为你是一个最会解决问题的人，所以问题都会来找你。那你这么善于解决问题，好比你是家族当中最会解决问题的人，那所有的人缺钱的、缺人的，然后呢事情需要帮忙的，所有一些东西，反正他只要能够联想得到你的地方，他就来找你。所以听众朋友，有时候稍微脱离一下，当你狡兔有3窟的时候呢，你可能会比较自由，然后呢你真的能够感受到人生的真滋味，对不对？有时候我们的注意力呢被别人这样子硬拿走的时候啊，就是好比被小孩子啦，或者是父母亲啊，或是周围的很多的这些小事情，你就会发现没有了自己，对不对？一下子要处理那个，一下子处理这个，所有鸡毛蒜皮的事情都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它没有办法永永远远的让你岁月静好下去。所以其实有时候我们会感受到片刻的宁静，你就觉得哎呀好开心哦，对不对？我有时候经常发现那个安亲班外面有很多爸爸妈妈在那边等着，对不对呢？然后呢，这个安亲班里面有老师们照顾嘛，所以呢他其实就在外面做自己的事情。我发现那个父母亲的那个表情跟感觉，哇，真的就是线条非常的舒缓，然后整体人看起来是非常放松的。我们有时候会觉得父母亲很关注小孩，可是那一刻我发现呢，其实没有人在看这个小孩在里面进行的所有的一切，他们非常非常专心的去享受那个片刻的可能3个小时或2个小时属于他们自己的时光。所以听众朋友，你也有一地鸡毛吗？这些一地鸡毛的事情，有没有可能很多时候都是路人甲或是路人乙突然窜到你的生活里面来？好比有一天你穿得很漂亮的回到你家，你的邻居就一直问你，你到底结婚了没？你生几个小孩？为什么这么久你都还不结婚？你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就是你不知道为什么从一件衣服到回到家中的这个短短1分钟的路程，你要被邻居这样的评价。所以我有一个朋友很有趣，大家说我有一个朋友，其实是讲我自己其实不是啊，我也有这样的经验，但是我朋友也有这样的经验。他说呢，他最怕什么时间呢？就是倒垃圾的时间。因为呢，因为双北那个垃圾不落地嘛，对不对？这个倒垃圾的时间呢，就得见到邻居。然后呢，不是这个垃圾车来的时候大家才下去哦，是他一起在那边等垃圾车。其实不是只有双北，因为我们小时候也是这样，都是要等垃圾车的。然后那段时间其实非常非常的尴尬，因为邻居就开始聊天，因为这个垃圾摆在那边嘛，没事，大家就开始关注啊，你的功课怎么样啊？然后你的小孩怎么都没有回来看你啊？哎呦，好久不见你啊，你是不是胖了10公斤？然后呢，我那天看到你跟谁谁谁在一起，那是不是你男朋友啊？他比你老20岁呢，你怎么那么厉害？哇，就这么多事情。所以呢，我这个朋友就很怕倒垃圾的时间，其实我自己也很怕哈，就是哇，你没有办法招架这么多的这种很 social 的，对不对？就是他会觉得说很那种应酬的，或者是说其实问候式的这种交际。听众朋友说我们会很认真的回答，但是呢，其实对别人而言也不过就是生命中某一段谈话而已。所以听众朋友，不管是这些琐碎的所有一切的日常充斥着你的生活，也许你会觉得很烦心，也许你会觉得很讨厌，但是当我们有了移动或者是行动的能力的时候，我觉得不是摆脱，而是更能够接受这眼前所有琐碎的一切。Stop, or else my heart is going to pop, 'cause it's too much.
takes a lot to be something I'm not. I'm a fool out of love, 'cause I just can't get enough. I'm just a little bit caught in the middle. Life is a maze and love is a riddle. I don't know where to go, can't do it alone. I've tried and I don't know why. I'm just a little girl. 也许我们觉得生命里是一地的鸡毛，平凡的可以，但是其实它也充满了烟火气，对不对？这种烟火气才有过人的感觉，才有一种做人的感觉，这就是我们的生命，这就是我们的日常，我们的生活。 The sun is hot in the sky, just like a giant spotlight. The people follow the signs and synchronize in time. It's a joke, nobody knows. They got a ticket to that show. 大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曾经书中酝酿，但是没有太过明讲。情节多跌宕，却没提及流变是与白月光。我们很难想象一个在事业上叱咤风云的人，可能要回家急着换灯泡，可能家里有很多大大小小的事情都必须要靠他来解决。我们也很难想象一个在会议桌上非常利落、非常果断的人，回到家里会为了这个鞋子摆哪里，或者是一个医院里面报到跟求诊的事情而抓狂慌乱。听众朋友，这都是发生在我们周围很多很多人背后的故事。其实人的一生永远在这些大大小小的事情当中去照顾好我们身边人事物的每一颗核心，每一个心灵，以及安抚所有这背后的心情。如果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感觉失去了自己，也许我们可以停下脚步，让自己到一个不一样的地方，那个地方除了你自己之外再也没有别人。我们静下心来，好好的呼吸，你会重新找回你的力量。一路前往，不管沿途有多少雨露风霜，即使这遇见如梦一场，也享受在你身旁。那往后余生不短也不长，若牵手便不负好时光。没关系，天空越黑，星星越亮，我也满身长，没能成为自己的月亮。等我攒够了了别时，就去找月亮。我遇见你是银河赠予我的糖，刚刚好不用丈量你的方向。我踮起脚尖伸手，就更接近那月光。当月亮褪去了花香，出露那红妆，你就欣赏月光一样闪闪发亮。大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其实路人甲乙会想要关注我们的生活，或者是我们生活当中会有很多的这种闯入者，他可能是邻居，或者是你周围的，可能是你的兄弟姐妹。我们有时候就是会有一些人不自觉的穿越我们的边界，对不对呢？然后就进入我们的国度，
然后仿佛就在我们的世界里头翻搅一番。听众朋友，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就是喜欢在别人的生命中找自己的角色，对不对呢？很想要找到一个具体而鲜明的角色，我们就会感觉自己好像是存在着。所以有时候呢，就是家族里面、家庭里面的很多大大小小的事情，都是彼此想要有彼此的角色，对不对？好比你买一部车，然后呢，姐姐就有意见，对不对？姐姐为什么要有意见？姐姐希望有自己的角色。好比你买一个房子，对不对？然后呢，你小学同学有意见，那表示什么？他也想要有自己的角色在里面。他可能是希望你透过他买啊，或者是他觉得你根本不需要买，为什么要买？他评估了你这辈子，他告诉你就是一个不适合买房子的人，对不对呢？其实很多人会希望在我们的生命中去取得他的角色，不是因为他生命多无聊或是多无趣，而是呢，在别人生命中啊，这些角色比较不用负责任，然后呢，也不需要去承担任何的来龙去脉或者是前因后果，对不对呢？可能也因为这个样子，所以呢，这个角色呢，其实是一种很美好的享受。那个就好像角色扮演一样，我们在某一些游戏软体当中，我们只是怎么样去尽情的去过好这个角色，然后也不用真的负担。其实在疫情当中，有一个游戏软体真的蛮有趣的，它就是呢，你选一个角色，然后你进去这个游戏当中呢，你可以在里面过完一辈子，对不对？你会有那个成长的历程哦，就是比如说你要读幼稚园嘛，然后你也会有考试，然后呢，一直到你国中毕业啊、高中毕业考大学，你可以考上哈佛哦，它有很多管道，然后你要娶妻生子。然后呢，你也跟老后的时候，你的这个怎么样去安养院啊，然后怎么照顾自己的老后的生活啊，你会经历这个游戏当中啊，你会经历人生中所有你必须经历的一切。结果你在里面经历了一切之后呢，你出来之后才发现才过了3个小时而已你就觉得天哪，3个小时的经历我竟然要用100年的时间来把它分散。 OK，听众朋友，其实不管我们在这个角色当中到底要承担着什么，但是有太多人穿梭来去自如，所以有时候呢，我们对于他们的建议以及他们留下的很多的足迹跟刻痕，其实不要太在意，因为其实这个刻痕都不会太深的，抹一抹这个沙子呢，就好像在沙子上面的脚印一样，抹一抹这个就不见了。所以呢，不要因应别人驻足你的生命而起舞，也不要因应别人在你生命当中的一阵灰或者是一阵风沙，然后呢，让你所有的这个计划跟所有的建筑呢，这样而改变。生命中本来就有很多无端去穿越别人国界的人，穿越边界的人，本来就有这么多的人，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有一种被侵犯的感觉。那我会真的鼓励大家，就让大家穿来穿去吧，你就让自己仿佛是一个隐形的国度，对不对呢？就是 OK， 你来你讲我听，然后我听呢，我也没有听进去，我也留不下任何的痕迹。好，然后呢，我就是微笑以对，然后微笑的把你送走。如果我们真的要去回应，那你就会发现你的人生会四不像，因为东说一个西说一个，你为这个捏塑一个，为那个打造一个，你就会越来越不像你自己了。所以听众朋友，对于路人甲乙的关注，对于他们的炫耀或是他们的哭穷，我们的一地鸡毛就是有人一直炫耀，有人一直哭穷。那一直炫耀的人呢，其实就是想要得到大家最大的羡慕跟注意，对不对呢？越是炫耀的人，越是想要得到这些注目的人，他越不会去帮助别人。所以有时候我们会喜欢拍马屁，或者是呢扒着这些人不放。有时候像小学同学会我们看到那个成就很好的人，我们就会一直跟随。你会发现成就很高的人，或者是赚很多钱的人，就有好多人围在他的周围。可是听众朋友，你知道吗？这样的人是最难去帮助别人的。那不是一地鸡毛，他是一毛不拔，对不对呢？他绝对很少去真正的慷慨去协助一个人。然后对于一直哭穷的人呢，其实他只是想要握有最高的选择权。
以及观察权。就是呢，当他一直哭穷的时候呢，他报忧不报喜，那他就是一个最大的弱者。那这个最大的弱者呢，就容易取得最合理的资源，对不对呢？哪怕他不需要这些资源，他就把自己当一个受害者。所以呢，在我们身边的兄弟姐妹也好，然后或者是我们周围的所有的人也好，有人很喜欢当受害者，他永远告诉你他没赚钱，他永远告诉你他在这里面呢其实被害得很惨，他永远告诉你说做你的生意我都赔光了，做你的生意真不划算，可是他已经做了数十年了，怎么可能不赚呢？但是他永远告诉你他没有赚，然后呢是你占了他便宜，对不对呢？而他什么东西都没有获得。对于这些两极化、非常炫耀又非常哭穷的人，其实我们要很清楚的知道，他们只是来我们的生命的花园当中去彰显他的角色，他并没有想要留下任何的东西，甚至他还想带走他需要的一切。所以听众朋友，不管是这样的一地鸡毛，或者是这么讨厌的穿越别人国度的人们，其实这些人这些事情都不是你生命的重点，它也不是你这辈子来活到这把年纪该有的任务。我觉得我们要享受这一切，享受有人陪伴着我们，享受周围有一地鸡毛，享受周围有人生，享受周围有生命的力气。就好像你回到家，你很寂寞的时候，你会不会把电视机开着，听着新闻，听着广告，好像有人陪伴你一样？听众朋友，他们不见得会为我们带来什么，但是他会好好的陪伴我们。That's all they really want. Some fun when the working day is done. Oh, girls, they wanna have fun. Oh, girls just wanna have fun. Some boys take a beautiful girl and hide her away from the rest of the world. I wanna be the one to walk in the sun. Oh, girls, they wanna have fun. Oh, girls just wanna have. That's all they really want. Some fun when the working day is done. Oh, girls, they wanna have fun. Oh, girls just wanna have. Girls they wanna have fun. Girls wanna have fun. They just wanna have fun. They just wanna have. When the working day is done, oh, girls, they wanna have fun. Oh, girls just wanna have fun. 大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想把你写成一首歌，想养一只猫，想要回到每个场景，布满每句标。我们在小孩和大人的转角盖一座城堡，我们好到疯掉，想找回13多年双胞，生命在长路。有时候生活是严峻的，这件事情其实不是真的上刀山或是下火海，而是耐着性子听不进去的事情，看不下去的一切，然后并且告诉自己，这是一幕一幕的好风景。是否太好，没有人知道。你和我背着空空的书包，逃出名为日常的煎熬，忘了要长大，忘了要变老，忘了时间要教。
的时刻，回忆总是最喧嚣，最喧嚣的狂欢寂寞包围着孤岛，还以为驯服想念能陪伴我，像一只假猫，它就窝在沙发一角，却不肯睡觉。你和我曾有满满的羽毛，跳着名为青春的舞蹈，不知道未来，不知道烦恼，不知那些日子会是那么少。才知道，原来大人已没有童谣。最后的叮咛，最后的拥抱，我们红着眼梢，我们都要把自己照顾好，好到遗憾无法打扰。好好的生活，好好的变老，好好假装我已经把你忘掉。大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一地鸡毛通常都是纠缠不清的事情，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你就是没有办法去厘清谁对谁错。但是呢，这里面谁都有委屈，然后呢，谁在这件事情上面呢都没有占上风。其实听众朋友，这些事情每一天都发生在我们的周围，好比在一个家庭当中，出钱还是出力，出力的人比较重要，还是出钱的人比较慷慨？那么出力的人就会觉得出钱的人都不负责任，那出钱的人又觉得说这个事情如果没有靠钱，到底要怎么解决，对不对呢？然后呢，在生活里面也有很多就是莫名其妙，他要你帮他付个什么这个费用，然后呢你又讨不回来。如果在你的家族家庭当中或你的周围当中说，你帮我付一下这个，通常呢就是你也别想要回来了。这种一地鸡毛的事情呢特别特别的多，然后你跟他要回来的时候，他会说，哎呦你怎么那么计较，那时候我帮了你什么，我可没跟你算钱呢对不对？这点小事，这个小钱，那认真算起来，你这辈子欠我可多了听众朋友，我们有没有发现这种情形？有的，对不对呢？其实真的很难厘清谁对谁错。然后你这辈子到底真的有欠他多少吗？这个有很多时候见仁见智，对不对呢？那我们有时候也会觉得，好像很多人要这个求人跟被求这件事情呢，其实就是这里面琐碎的百分比很高的事情。有人拜托你帮忙找工作，对不对呢？就是你爱炫耀呗，就是我好像功成名就，对不对？怪了，你只要回到家呢，这个村子里面的人都希望你帮他的孩子找工作，但是你又很清楚这个孩子呢其实能力不到位，你也没有办法帮他们找太好的工作，你又不好意思婉拒，对不对呢？然后你就尽量，好比呢你可能答应要帮人家买一张这个很好的票券，很难买的票券，人家还觉得你很行呢，对不对？哇，你怎么一口答应还买得到？然后他并不知道你也是排队买的，而且你还是从清晨排到白天才买得到，他不知道原来你也要这样去做。所以呢，你可能安排了一个最适合他的位置，以及你能力可及能够帮他争取到的位置，可能是一个很一级的或是2级的这个位置，对方又不满意了，就觉得你看轻他，你是不是瞧不起我，然后让我做这点工作，我的薪水怎么可以是28000？我是你的亲戚，起码要58000起跳是吧？所以听众朋友，其实有很多这种纠缠不清，然后呢你认真告诉他说你的能力、你的条件、你的资格只够这个价钱的时候，你又不好说出口，对不对？因为当你说出口的时候，这个过年过节可不得了了，这个呢会从个人的这种要求的不得逞，变成家族本身的这个茶余饭后彼此争论的、彼此嫌弃的话题。
所以不管是这个要你牵线啊、找工作啊，这些都是吃力不讨好的。有的呢还借住，对不对？借住呢就不走了。哎呀，住的挺舒服的，对不对？所以很多人都会说，借住的时候呢，就是要没水没电，没水没电没吃的，然后呢，冬天没暖气，这个一下子就走了。但是我们有时候又觉得很慷慨啊，对不对？借住个1-2晚，对不对？但是不是啊？他借住1-2个月，借住个1-2年，就是呢很难再去理清这个地方到底是谁的地方了。就好像我们租房子的时候，一租就是30年，租久了人就会觉得这就是他的地方。然后呢，钱也不能够放在别人的口袋太久，对不对呢？比如说这个人，你跟他说，哎，这个1万块钱帮我先搁着，他下礼拜跟你讲说该拿回去了，你就说不用，都先放在你那儿，我要用再跟你拿。听众朋友，这个放久了，这个1天呢，他觉得是你的；1个礼拜呢，他还揪着心说，这反正是你的；这1个月之后，他心里想，这终究还是你的；这个半年之后，他想，既然你放在我这边这么久，我不 charge 你一点钱，怎么可以呢？服务费应该是要算给我的吧？这1年之后、2年之后，你再跟他要这个钱呢，他就觉得你不上道，对不对呢？你在说什么？你当初要我怎么样，现在跟我要这个钱，你有没有想过这3年当中你不知不觉已经用掉多少了？听众朋友，其实这种情形也常发生在我们的婚姻当中，对不对呢？就是先生呢给太太一笔钱，然后呢先生说怎么用光了？哎，你不想你袜子、你的领带、你的生活3餐到底从哪里来的？听众朋友，其实不管怎么样，你要这种避免这种事情呢，你就不要放在别人的口袋里面。借住、借钱，有的人要借人，对不对？借人就是你来帮我做个什么事，你教钢琴的，你来教我女儿好不好？你是学这个的，你来帮我搞一下这个东西好不好？你学资讯工程的，我们家的电脑你来弄好不好？那个水电不行，你帮我拉一下好不好？这个油漆脱落的壁癌你来处理一下好不好？听众朋友，我们会觉得这个东西呢都是免费的，对不对？当你跟他说好啊，可以啊，没有问题，3000块钱，那完蛋了，这就是一地鸡毛，你永远纠缠不清这里面所有东西谁该做什么，谁该怎么样，因为你觉得这里面有很多我们中国人讲的这种化学效应，这种气氛的问题会完全的被破坏。所以很多的中国人，我觉得我们都是中国人哈，就是呢，有时候这种亚洲人啊，就会有一种这种，哎呀，你破坏气氛了，什么时候该说什么话你都没有好好说，对不对？然后这种气氛完全被你破坏掉了，哪怕你说的东西是对的，反正你破坏气氛了。所以不管是借所有的一切，借机器、借设备，你都要告诉自己，可能都不要想要回来了。人家跟你借个锅子、借个烤箱，最希望从你这边听到的就是，哎呀，你就留着用吧，好用是吧？好用就留着用吧，这个不急着还我需要的时候再跟你说。其实那个东西呢，就等于送给他了。所以听众朋友，在我们身边就是有这些，你没有办法把它弄清楚、搞清楚，而且搞清楚之后呢，只会气氛更僵，只会大家感情更不好。那为了这些事情，你就会慢慢去感受到很多事情的不计较，很多事情的来来去去，送往迎来，很多事情是没有办法透过计算而去感受到人情的重量的。Don't you know that I'll always be there? Baby, I swear to my days on this earth are done. You're the only one. With every heartbeat in my chest, I would try to bring happiness, be your strength.Ever you get weak, and even the times when they get rough, baby, I will pick you up, give you all the loving that you need, till the stars fall out of the sky.
swear to my days on this earth are done. You're the only one. You're the only one I ever wanna hold. You're the only one who knows how to speak to my soul. Till the stars fall out of the sky and the rivers they all run dry. Baby, you're my only one. Till the silver that runs through our hair. Don't you know that I'll always be there? Baby, I swear till my days on this earth are done. Even though we've just only begun, you're the only one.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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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You're the only one.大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晚上和个男孩，他说某天撞见他是最美好的意外，渐渐地对他产生依赖，他对他意想不来，后来两人彼此明白，最后他们相爱。其实生命中的好日子是从烟火中烟熏出来的，沾染了很多的烟火的气味的生活，才会真正的有滋有味，有声有色。沾染了烟火气的生活，才会变得更生动，因为人间的烟火最能够安抚我们的心。说你喜欢去到遥远的地方，他说没关系，我陪你去流浪，路途遥远也罢，艰险也罢，只要你在身旁。从前有一个男孩，喜欢上了个女孩。他说那天撞见她，心里早计划明白，慢慢吸引她的青睐，我想以后未来。终于两人彼此明白，最后他们相爱。突然距离迫使他和她分开，他和她千里开外，他站在地球的另一边看月亮，他躺在巴黎的海滩上晒太阳，总是我跨过大海，越过山脉，却也只能向往。他说你喜欢去到遥远的地方，他说没关系，我陪你去流浪，路途遥远也罢，艰险也罢，只要你在身旁。他和她在一起又分开，多少次又重来，距离的痛成为了阻碍。他和她明明该相爱，却不能依赖。他和她渐渐放下关怀，不再有所期待，让命运来决定他们将来，到最后才明白，只要你在，他站在地球的另一边看月亮，他躺在巴黎的海滩上晒太阳，总
家好，我是 Emily， 在每周六晚间8点到10点，与您在空中共度美好的时光。你喜欢住豪宅，还是喜欢住生活机能很好的这种适合你的烟火气的地方？有银行，早上有菜市场，有邻居的这个喧哗，有车水马龙的这个流动，然后在空气当中呢，可以闻得到每天的炸油条味，周围有很多的超商，有24小时的豆浆店，然后呢，有认识多年但是摆脱不了的邻居，然后永远就是为了占车位而产生的很多的争执，或是经常会听见很多人在呼喊这个垃圾应该要怎么做，或是里长伯每一次大力疾呼大家要共同的合作什么样的事情。有时候我们会觉得这些东西好像很 low， 对不对？哇，我要在一个豪宅的地方。听众朋友，我觉得人在这个世界上当然需要很多独处安静的空间，就像一个真空的胶囊，我觉得偶尔的旅行真的是很不错的。但是呢，生活在一个烟火气很重的地方啊，其实你会感觉到那种脚踏实地的这种让人家心安的这种感觉。那有时候呢，像我的一些学生啊，他就会跟我讲，他说他们这辈子最大的愿望呢，就是全家人要住在一起。那我就会问他说，现在没有住在一起吗？他说对啊，因为从念书的时候，然后爸爸做生意啊，然后妈妈怎么样，我们就四散各地，但是我们感情很好哦。我们的心愿就是这辈子一定要就是最后大家要住在一起。然后我就告诉他，有没有可能就是因为这样分开，感情才这么好，对不对？也就是因为这样分开，才能够各自发展各自的人生，然后彼此还能够各自的祝福，因为距离够远，然后干涉不到，侵犯不到，没有办法穿越，然后呢，也没有办法去摄入太多。也因为这样的距离，让这个家庭本身最好的样子展现出来了。所以听众朋友，如果在我们人生当中有一些遗憾，就是家人的距离好像很远，或是四散在这个全世界啊，或者是台湾各个地方，你都不要觉得有遗憾，因为有时候你的最好的 family 的长相可能就是需要这样，也就是需要这样的距离的制衡，我们才能够发展出各自最棒的人生的样子出来。所以听众朋友，其实有时候我们感情很好的时候，我们就会觉得为什么大家没有办法相聚，或者是呢，大家相聚的很好的时候，偏偏兄弟姐妹就有一个人永远就是有很多很多事情必须要你去善后。然后呢，不管你赚再怎么多的钱，家里总有一个兄弟姐妹呢，每一年就是会开口这个惹很多的祸，做很多的事情，需要大家一起去填补这个洞。有时候我们这些背后的一地鸡毛是很难跟外人说清楚，我们到底经历了什么。我们可能也会事业非常的成功，但是我们就是在这么多成功的时候，你的身边的大将就是会一个一个的离开你，或者是我们遇到可能业绩很好的那个月呢，就会刚好有员工要离职，然后就会刚好要失去某个人。我们总是在最好的时候遇到最坏，或是在最旺盛的时候呢，遇到一个东西就是留都留不住，这个洞呢怎么样补都补不住。我们都希望一切都是100%、500%的好，我们不希望这里面有很多的阴阳，有很多的两极，有很多里面所有好像就是一明一暗的这所有的一切。我们有时候就会觉得说，是不是应该要想办法去处理或是解决。好比全家人要住在一起，好比员工我要怎么样去告诉他你要留下来，或者是我要怎么样去招募更多新的人。有时候我们可能在很顺心的时候，最讨厌这些捣蛋的这些事情，它就又会出现，对不对呢？那很多人就会告诉你，这就是平衡啊，对不对？我们有一得的时候必有一失嘛，对不对？然后我们在最好的时候呢，也要看到另外一面最坏的时候。但是听众朋友，我觉得我们也许可以试试看一个更不一样的思维。我觉得最好最坏呢都接受，这是一个很好的修养。但是我觉得有一个还不错的思维，就是一切都是合理的存在。
这些都是合理，它本来就在，它不是因为有的最好才有的最坏，它其实本来就在，就是因为你的能量推到最好，才有机会看到最坏。所有一切都是存在的，只是你在什么样的程度，你就看见什么样的事情。在你的生命中，你可以忍受一地的烟火气，一地的鸡毛，一定是你知道这里面的有滋有味到底是什么，你一定知道这里面最珍贵的是什么，你一定也享受了这里面的我们不知道的幸福。风花雪月的日子固然让人很向往，但是柴米油盐的平凡生活，是不是可以更让我们更心安呢？所以听众朋友，在今天节目当中，也许我们背后就是这么多串粽子的一切，但是它不影响你得到幸福的权利哦。大家好，我是 Emily， 每个人都要幸福哦。我们下周再见，拜拜。You don't suffer, but take the pain. Oh, when the moment comes, you say, I did it all. I did it all. I owned every second that this world could give it. I saw so many places, the things that I gave it. Now with every broken bone, I swear I live. Hope that you spend your days, but they all add up. Woo! And when that sun goes down, hope you raise your cup. Oh, I wish that I could witness all your pain. But until my moment comes, I'll say